没有见到的老朋友、新朋友，欢迎你们来到中间和我们一起分享这个快乐。下面我们就开始洗礼。我们洗礼的时候呢，我们洗礼的这几位弟兄姐妹，当他们依次来到这边的时候，他们进到水里，在起来的那一刻，我们请诗班和我们一起带领我们一起来唱那个刚才快乐日最后那一句话：快乐日，快乐日。耶稣洗净我众罪孽，就那一句话，快乐日，快乐日，就那句话啊，然后跟诗班一起来唱。现在我来叫名字的时候，就是他们依次来到我面前的时候，刚才你们已经看见他们人转过来跟大家，你认识他们了。过一会儿我们再来一遍的时候，希望大家今天真的就记住他们的名字。过一会儿再跟他们说话的时候，别说了，你谁来的？就是不好意思啦。现在就记住他名字。第一个弟兄要受洗的是宋泽义。先头了，慢点。别着急，走，这。宋泽义弟兄，现在问你两个问题：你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的救主和你生命的主吗？我愿意。你愿意在你的一生中效法跟随耶稣，永远不偏离吗？我愿意。因为你的信心，我现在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快乐日，快乐日，耶稣洗净我众罪孽。第二位是韦耀文弟兄，韦耀文啊，记住这个名字啦。韦耀文弟兄，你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生命的主和你个人的救主吗？我愿意。你愿意一生效法跟随耶稣，永远不偏离吗？我愿意。因着你的信心，我现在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快乐日，耶稣洗净我众罪孽。第三位是王丹姐妹，王丹。闻一下别声。慢的下，慢的下，深，慢的下，慢的下，慢的下，不深不深不深。王丹姐妹，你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的个人的救主和生命的主吗？我愿意。你愿意一生跟随效法耶稣基督，永远不偏离吗？我愿意。因着你的信心，我现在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快乐日，快乐日，耶稣洗净我众罪孽。下一位是傅敬格弟兄，傅敬格，敬。对，傅敬格弟兄，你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生命的主和个人的救主吗？我愿意。你愿意跟随效法耶稣基督，一生不偏离吗？我愿意。好，因着你的信心，我现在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快乐日，快乐日，耶稣洗净我众罪孽。下一位是刘恒毅弟兄，欧尼，刘恒毅。
刘恒毅弟兄，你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个人的主和生命的救主吗？愿意。你愿意跟随效法耶稣基督，一生都不偏离吗？愿意。因着你的信心，我现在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快乐日，耶稣洗净我众罪孽。下位是陈志弟兄，陈志。陈志弟兄，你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个人的主和生命的救主吗？我愿意。你愿意跟随效法耶稣基督，一生都不偏离吗？我愿意。因着你的信心，我现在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耶稣洗净我众罪孽。下面是李聪姐妹，她和陈志是夫妻。李聪姐妹，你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生命的救主和个人的主吗？我愿意。你愿意一生效法跟随耶稣基督，永远不偏离吗？我愿意。因着你的信心，我现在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快乐日，快乐日，耶稣洗净我众罪孽。还有一位稍微年长一点的是我们雷英姐妹，雷英，记住她的名字，雷英。好的。雷英姐妹，愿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个人的救主和生命的主吗？我愿意。你愿意跟随效法耶稣基督，一生都不偏离吗？我愿意。因着你的信心，我现在奉圣父、圣子和圣灵的名为你施洗。快乐日，快乐日，耶稣洗净我众罪孽。今天是快乐的一天，更是我们将荣耀归给我们在天上的父神的一天。下面我们大家一同起立，来唱《荣耀归于真神》。